好，贵州贵阳呢日前遭到踢爆呢，有学生是被迫穿着黑色特警服装冒充来参与拆迁。关山湖区的政法委立即反驳说，所有人员都是抽调公务员、安保公司员工等，没有学生参与。但经过查明之后，当天呢2500多的保安里面，的确是有800位是大学生。现在当地的政法委呢书记已经遭到免职处分了。